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兰兰，带一个小哥哥啊，来这边看房子。他不想住宿舍，他说他会打呼噜，怕影响到室友，所以呢，决定自己出来租房子。我就带他过来看一下。没想到这个房东老板娘啊，搞得好先进啊！看房都是自助看房，都是我们自己过来看，他全程告诉我们怎么样进来。然后我们就自己去选，然后我们自己去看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他这个房子怎么样。自助看房啊，老板娘遥控指挥。好，看一下灯呢，这么小一个灯吗？就这个吗？这多少的？这一个还有，这个就是窗户小一点，你要好一点的话，再你看一下118和318。118和318。这个多少钱呢，老板娘？老板娘？这个500。这500是吧？啊？对。对的。哦，这是500的。再看一下118和318喽。好，跟着他遥控指挥。先不关门，等下再比较一下，好吧118是哦，这里。118。这个多少？这个550。这个550。还有一个是什么？那个318，往里面走，最右边最里面那一间318。啊，再看一间。318，是每一个房间都配了一个洗衣机是吧？啊，对的。好。对的。开灯了。洗衣机不用扫码，都是自己有自己的洗衣机。哦。这个。电不关。这个多少钱318 650。这个650。这个有没有扫啊？你在哪里上班？租多久呀？在南市啊。南市，我估计起码也要做搞完今年吧。哦，这个本来680的，我都直接说650啊。你要哪一个房间呢？这个318嘛。318是吧？嗯。318 650，差不多耶。这650啊，我看一下啊。这个是550啊。550。那我看118最少多少啊118 550，差不多，少一点就580吧。580。老板娘，你就500块租给他嘛，小年轻。好吧。刚才老板娘是开价是550，后来小帅哥给他讲了一下价，那涨到500块啊，现在已经确定下来了。大家觉得这个房子怎么样？